这是你们收到的起诉状吗？他们写的起诉状。你看又没有1.5倍行距。没关系啊。我知道，我是不行。前面都看过了，还要再调吗？不调。嗯，这是1.5。嗯，不能。我是这样的。给你加个粗好看，这个东西一定要弄好。一这里有句号，二这里没句号。哇，他怎么会打句号那么少，多了一行，好烦啊。可以啊，多了一行挺好的呀。没有问题，授权委托书。可以了，发吧发吧发吧。啊，我被你搞疯了。要着急，换个字体。我这个纸怪怪的。哇，我强迫症有点。哎，我跟金爷真的这方面还蛮像的，强迫症特别严重，不到那种 DDL 的前面一会儿会儿，我们都不愿意交。就当时改那个答辩状，就一直看一直看，就抠字眼有一点。这是我们律师的一个非常优秀的品质，就是抠字眼。金爷真特别细心，就是给到我们的材料里有错别字，他都会这样的表情，然后摘出来给我看。那有点强迫症是吧？